佛教是怎么传到中国的？又是怎么在中国生根发芽、站稳脚跟的？大多数人听到了中国佛教史、禅宗故事、祖师公案、阳春白雪、意境高远，但遗憾的是，大部分都是后世的神话和传说。从今天开始，我们来讲讲真实的中国佛教史，拨开历史的迷雾，看清我们今天读诵学习的经典和教义到底是怎样在2000年的时间里被重塑成现在这个样子。真相从来不是你以为的那样。我们都很熟悉佛教，但很少有人会去想，在他来中国之前，当时人们的精神世界是个什么样子的。佛教的第一颗种子，它到底是在一片什么样的土壤里发芽的？咱们今天就回到那个神仙方术和占卜特别流行的秦汉时代，去找找佛教最初的那些足迹。这个切入点特别有意思。怎么说？因为佛教它不是进入了一片文化真空，它进来的时候面对的是一个已经非常成熟，甚至可以说是盘根错节的本土信仰体系，一个已经很热闹的大家庭。对，没错。所以要理解佛教最初是怎么被当时的中国人接受，甚至是改造的，关键就在于理解它跟本土思想的第一次碰撞。我们就先回到那个事发现场。好。佛教来之前，秦汉时期这片思想土壤究竟是啥样子的？我看资料里说，那真是一个万物有灵的世界，天上地下全是神仙鬼怪和各种预言。没错，咱们就从这个金字塔的顶端看起吧。当时整个社会秩序的合法性，它其实是建立在天地崇拜上的。人们都相信有一个至高无上的天，或者叫上帝，主宰着自然和人间的一切。所以皇帝他不叫皇帝，他叫天子，他的权力是天给的。对，是天命。这就引出了那个很有意思的理论，叫五德终始说。是的，我理解这就像一套给朝代更替量身定做的宇宙公关理论。这个比喻很形象。他把王朝的兴衰跟金木水火土的相生相克给挂上钩了。你说的特别对，宇宙公关理论。秦始皇就是这个理论的头号玩家他请那些阴阳家来推算，说周朝是火德，崇尚红色，那五行里面什么克火？水克火。没错，所以我们大秦就是水德，取代你，这是天经地义的事儿我明白了。所以他做的那些事儿，不光是政治上的宣示，更是要从宇宙秩序的层面给自己盖一个合法的章。是的。资料里提到，为了配合这个水德，秦朝崇尚黑色，因为黑色代表水。对，法律也定得特别严苛，取的是水主阴行的意思。甚至他连黄河都一度给改名叫得水。这条配套措施，你说做的全不全？真是做绝了。他就是要告诉天下人，这不是我想当皇帝，这是天意。这就是当时国家层面的宏大叙事。但往下走到普通人的生活里，那个信仰就变得更具体，更贴近日常了。主要是鬼神观念和祖先崇拜。对，这个好像更好理解一些。古人相信人死后灵魂不灭，变成了鬼。但有意思的是，我发现神和鬼的界限好像挺模糊的。是的，并没有一道不可逾越的鸿沟。简单来说吧，一个灵魂，它是成为受人祭拜的神，还是成为一个孤魂野鬼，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他生前的功绩。还有跟后人的关系。对，那些对社会有大贡献的部落领袖，比如黄帝、炎帝，死后就被后人尊为神，享受祭祀，后人也指望他们能保佑自己。我明白了，所以祭拜祖先就成了一件头等大事儿。它直接关系到家族的兴衰祸福。没错，这跟我们现在清明节祭祖，希望祖先保佑后人这个心态，其实是一脉相承的。完全正确。所以你看，汉代皇帝的祭祀清单特别长，除了最高的天帝、武帝，他还要专门祭祀像老子这样的古代圣贤，都是祖先崇拜的延伸。对，但要说秦汉精神世界里最流行、最时髦的追求，那还得是长生不老。说到这个，那就不能不提秦始皇和汉武帝这两位头号粉丝了。
是的，他们对方士和神仙方术的那个痴迷程度简直了。是的，当时有这么一批人叫方士，宣称自己能沟通鬼神，手里有长生不老的秘方。秦始皇就信这个，深信不疑。他派那个方士徐福带着几千个童男童女，动用国家力量组建庞大的船队，就是为了找那个传说中的蓬莱、方丈、瀛洲3座仙山。对，去求那个不施之药。这种孤注一掷的疯狂，放到今天看，还是觉得不可思议。汉武帝好像也一点不差。资料里说，他不但也派人出海寻仙，还把大量的方士请进宫里头，专门给他炼丹。对，方士告诉他，用黄金和丹砂炼出来的丹药，吃下去就能与天地齐寿。哇！汉武帝就在宫里建起高台，搞各种神秘的仪式，就希望能感动神仙下凡。可以说啊，在那个时代，上至帝王，下至贵族，对肉体不朽的渴望，是整个社会一股非常强大的精神动力。除了求仙问道，当时的人做决策好像还离不开另一套系统——占卜。对，占卜，特别是占星术，听起来就非常复杂和系统。没错，如果说求仙是追求个人命运的改变，那占卜就是用来预测国家命运的。这么重要？古人认为整个天空就是一块巨大的告示牌儿，天地的喜怒哀乐，对人间的各种旨意，全都写在上面了。这种对应关系很有趣。比如说，太阳就代表国君，是的，所以一出现日食，朝廷上下就紧张的不得了，觉得是上天在警告皇帝。对，你哪做错了，得赶紧反省，甚至还要下罪己诏。哇，非常精确。除了太阳、金木水火土这5颗行星，也就是5星，更被看作是5方天地派到人间的使者。它们的亮度、颜色、运行轨迹都和人间的战争、农业、灾祸紧密挂钩。没错，比如说火星，也就是云火，它的出现常常被认为是大凶之兆，预示着战争或者死亡。资料里还提到了旺气和风角，这个听起来就更悬了。旺气就是通过观察云气的颜色和形状来判断吉凶，这也能看出来啊。最著名的例子就是刘邦嘛。传说他还没起事的时候，他待的地方上空常常有那种龙虎之状的五彩云气。吕后一看就说：“我丈夫在的地方肯定有贵气。”这不就是天子气吗？对，这就把一个人的成功从个人能力直接上升到了天命所归的高度。原来如此。那风角呢？风角就是听风。听风？对，在不同季节、不同时辰，从不同方向吹来的风，声音强度都不一样。当时的方士就能根据这些微小的差异，预测未来1年的天气变化和农业收成。真是太神奇了。这些方术啊，它和神学、经学紧密地交织在一起，共同构成了汉代人观察世界、预测未来的思维框架。这么一梳理下来，画面就清晰了。佛教登场前的中国，就是一个天地在上，祖先鬼神在侧，帝王痴迷长生，国家依赖占卜的世界。非常热闹。就在这么一个热闹又拥挤的思想舞台上，佛教这个外来剧团要登场了。但问题是，它到底是什么时候、怎么来的？关于这个问题，资料里提到的各种传说本身就非常有意思。这些传说啊，特别有价值，倒不是因为他们是史实，而是什么？而是因为他们反映了后世的佛教为了提高自己的地位，尤其是在跟本土道教的竞争中进行的一种历史包装。哦，我明白了，是为了营销自己。哈哈，可以这么理解。我们来一个一个拆解一下，就能看出里面的门道了。好，先说最早的那个，说周朝时候佛法就来了。对，这个说法试图把佛教传入的时间推到最早最早。故事说周昭王的时候，西方天空有5色响光，太史官一算，说这是西方有大圣人诞生。但是这个时间对不上吧？最大的问题就是时间对不上。我们现在比较公认的佛陀在世的时间大概是公元前6到5世纪，比周昭王晚了好几百年。这显然是后人为了攀附上古圣王编的。
还有一个更厉害的，把孔子也给拉来给佛教背书了。是的，一些文献里引用孔子的话，说西方有大圣人焉，不治而不乱，不言而自信。这句话后来被佛教徒广泛引用。对，意思就是你看，咱们东方的至圣先师孔子早就预演了西方佛陀的诞生，这当然也是一种贴金的策略嘛。意在说明佛教的智慧和儒家是相通的，甚至是更高一筹的。没错，听下来，从周昭王到孔子，这些故事都更像是后人的美好想象。那拨开这些迷雾，我们能找到的真正被史学界认可的最早的线索是什么呢？排除了这些迷雾，佛教迈出印度的第一步到底是谁推的？真实的历史是什么样的？这里就必须提到一个关键人物，可以说是佛教国际化的总设计——印度孔雀王朝的阿育王。他在大概公元前3世纪的时候，做了一件前无古人的事儿。他自己笃信佛教之后，就下定决心要把佛法传遍他所知道的整个世界。听起来像是个雄心勃勃的文化输出计划，他具体是怎么做的？他派出了大量的官方传教团四面出击。资料里引用的古代碑文和斯里兰卡的史书《大王统史》就详细记录了这些传教团的去向。往北去了今天的克什米尔、阿富汗的钱陀罗地区，往南传到了斯里兰卡，往西那就更远了，一直达到了当时由希腊人后裔统治的地区，甚至有记录说使团远赴埃及和希腊本土。哇，可以说阿育王是第一个用国家力量把佛教从一个局限于恒河流域的地方性宗教推向世界舞台的人。那他派的这些传教团有没有直接往东边，往中国这边来的？从现有的记载来看，好像没有直接到达中原地区，但是他往西往北的传播，在中亚地区形成了一个非常浓厚的佛教文化圈。这就相当于把火种已经递到了中国的家门口，为后来的东传做好了最重要的铺垫。就是说，虽然阿育王没有直接把球传到中国队脚下，但是他把球传给了一个位置绝佳的二传手。哈哈，这个比喻很形象。那这个关键的二传手是谁呢？就是资料里重点提到的大月氏人。等一下，大月齿人，他们本来住在中国旁边，后来跑到中亚回印度，建立了一个大帝国，还信了佛，这不就正好成了一个完美的文化中转站吗？他们既了解东方，又掌握了佛法。完全正确，你一下就抓住了关键。所以咱们手上第一个靠谱的记录，是不是就跟他们有关系？正是，资料里提到的，目前学术界公认的关于佛教传入中国的第一个相对可靠的记载，主角就是大月齿人。这件事儿记录在《三国志》裴松之注引用的《魏略西戎传》里。事情发生在公元前2年，也就是西汉汉哀帝元寿元年。当时大月齿王的使者名叫伊存，来到了汉朝的首都。他在这里向一个正在太学里学习的学生叫景庐，口头传授了《浮屠经》。就这么简单，一个使者教一个学生，没有皇帝的梦，也没有白马驮经，听起来特别低调。对，就是这么低调。但你注意一个细节，口授。在那个年代，很多佛经就是靠师徒之间口耳相传的，还没有完全书面化。这个细节反而让这段记载显得特别真实。它没有神话色彩，时间、地点、人物、事件都交代得比较清楚，所以被普遍认为是目前能找到的佛教传入中国的最早也最可信的文献记录。公元前2年，这个时间点很确定啊。那这个《浮屠经》传进来之后，当时在中国是个什么情况？有人信吗？或者说，最早接触到它的中国人是怎么理解这个全新的外来思想的？这是个特别好的问题。一个新事物进来，人们肯定会用自己已有的知识框架去理解它。资料里就给了一个绝佳的例子，就是东汉初年的楚王刘英，他是汉明帝的弟弟。史书记载，大概在公元65年，也就是依存口授佛经的60多年后，刘英这个人晚年更喜黄老，学为浮屠，斋戒祭祀。这里面信息量很大。等一下，你说的黄罗是什么？听起来跟道教有关。对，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当时上流社会非常流行的一种思想，
他把道家的清净无为思想和当时流行的神仙方术结合在一起，主要追求的是长生不老、消灾祈福这些很实际的目标。哦，明白了。所以史书上把黄老和浮屠并列在一起，意思是说，在楚王刘英看来，学佛和信道教神仙方术是差不多的事儿。没错，他就是把佛教当成了一种来自西方的新的神仙方术来信的。完全正确。在他和当时很多中国人眼里，佛陀可能不是一个哲学家，而更像是一位来自西方的法力高强的大神仙，跟我们本土的皇帝老子差不多，拜了能保佑自己。这其实是所有外来文化进入一个新环境时，几乎必然会经历的本土化解读过程。这太有意思了。而且资料里提到，汉明帝后来还给他这个弟弟下了一道诏书，里面说的话更能证明这一点。是的，那道诏书可以说是里程碑式的文件。汉明帝赦免了刘英的罪过，还说你把赎罪的钱财以助依菩萨丧门之圣传。依菩萨丧门，这都是什么？依菩萨其实就是梵语Upasaka 的音译，指在家的男性佛教徒，也就是居士。丧门则是 Shramana 的音译，指出家的僧人。这是中国的官方史书中第一次出现这些佛教的专门名词。这说明了什么？是不是意味着在公元65年的时候，在楚王刘英的封地那里，已经不只是他一个人信佛了？对，而是已经有了一个小规模的佛教社群，里面既有出家的和尚，也有在家的居士。是的，这说明佛教当时已经不是停留在书本上的一个概念了，而是已经在中国有了一小批实践者，形成了一个小小的组织。虽然规模不大，但这是一个从无到有的突破。那这就奇怪了，既然汉明帝对佛教这么了解，连依菩萨、丧门这些词儿都知道，他弟弟也在信，那我们开头说的那个明帝梦金人的故事，又是怎么回事？他还需要做个梦才知道佛的存在吗？难道这个故事是纯粹编造的？他梦见了，然后派人去了。但越往后，故事的细节就越丰富。使者的名字从张骞变成了蔡阴、秦景，还说他们带回了迦叶摩腾、竺法兰2位高僧，建立了中国第一座寺院白马寺等等。所以历史的真相可能是什么？真相很可能是这样的：明帝梦金人这个故事的核心，也就是汉明帝在已经知道佛教存在的情况下，毕竟他弟弟就是个信徒嘛。对，在这个情况下，他决定用官方的力量派使者去西域，大规模的、正式的求取佛法。这件事是真实发生过的。我明白了。所以明帝求法的关键意义，不在于它是佛教传入的开始，而在于它标志着佛教第一次获得了国家层面的正式关注和引进。它相当于一次官方的盖章认证。正是如此。之前的传入像是民间零星的海涛，不成规模，而汉明帝的这次行为是一次国家主导的官方引进。从此之后，佛教的地位、传播速度和影响力都和以前不可同日而语了。它极大地推动了佛教在中国的生根发芽。所以，我们今天顺着你提供的资料梳理下来，会发现一幅非常清晰的图景。佛教传入中国的真实故事，并不是源于一个皇帝神奇的梦，而是一场沿着丝绸之路持续了数百年的缓慢文化渗透。是的，整个过程就像一条河流。源头是阿优王推动的第一次世界性传播，然后由大月氏这个关键的中转站接力，最终以一种非常低调的方式，由一枚异国使者和一位中国学生之间的交流流淌进了中国。进来之后，他最初还被误解为一种本土人熟悉的神仙方术，小心翼翼地在王公贵族的圈子里流转。直到最后，通过汉明帝那次标志性的官方引进，才算是真正拉开了他在中国2000年波澜壮阔发展的序幕。没错，而且如果我们把视角再拉大一点，你会发现这种误解其实至关重要。正是因为早期佛教被巧妙地纳入了中国人熟悉的黄老框架里，它才没有被当成一种完全无法理解的、充满危险的异质文化而被排斥掉。有了一个缓冲。对，相反，他找到了一个可以被理解和接纳的本土化起点。
这种基于误解的融合与适应，恰恰预示了他未来将如何一步步的深刻地融入中国文化，最终成为儒释道三教之一。最后，资料里还有一个细节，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可以留给你来思考。早期来到中国的那些外国高僧，比如我们后来知道的安世高、康僧会这些人，他们很多不只是会翻译佛经，还往往精通天文学、医学，甚至是占卜之类的方术。他们也经常用这些技能来吸引最早的信徒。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当一个全新的、复杂的思想体系想要进入一种完全不同的文化时，它的成功究竟是更依赖于其哲学思想本身的纯粹与深刻，还是更依赖于它能否聪明地用当时当地人最熟悉也最需要的方式来包装和呈现自己呢？